有一些植物并不在禾本科之列，但种子依然被当作谷类作物食用，它们被称为类谷物，荞麦就是其中一员。各自成家后，李家兄弟仍然居住在一起，三家共同打理四亩荞麦地。拉祜族的这种传统家庭生活方式更适合田间协同劳作。荞麦两个多月的生长期和对山地环境的适应能力，让这里的人们对它青睐有加。棱锥形的甜荞，俗称三角麦。虎荞圆润，腹沟较深，有特殊的清苦与回甘。拉祜族人用苦荞酿酒，这种作物的种植范围更多集中在东亚、南亚的高海拔地区。相比之下，甜荞更利于形成稳定的凝胶结构，因此能制作更丰富多样的食物。在云贵川交界地区，人们把甜荞先做成面糊，面浆随指尖舞动，流水行云间，织就经纬错落的面网。与香料、辣椒和蒜水搭配在一起，这种小吃叫花粑粑。无论是单独享用，还是包括牛肉、鸭肉，都能网罗千姿百味。哦，美家。冬天是属于荞麦的时节，丰收过后，比邻的三个厨房升起炊烟。苦荞的苦味儿来自芦丁，是一种普遍存在于柑橘类果皮中的物质，做成口感扎实的粑粑。李扎拉夫妇用芭蕉叶包裹，在火塘上烤制。二嫂更喜欢直接油炸。味道艰涩的苦荞也许汁因甚少，而甜荞以它的亲和力一路走得更远。Ready? Go! 54岁的柴田章曾是业余腕力比赛的冠军。如今他经营了一家荞麦面馆。周岛内陆气候凉爽，昼夜温差悬殊，从中国传入的荞麦在这里找到了适宜生长的土壤。
有记载的种植历史可以追溯到8世纪。另一场斗腕决力即将开始，这次对手是荞麦。柴田知道一旦发令就不能有片刻懈怠。そばは時間との戦いです。荞麦缺少小麦特有的面筋，几乎没有弹性和韧劲，因此大部分荞麦面需要加入小麦粉帮助粘合。但是柴田的面团只有荞麦粉，制作的面条日本人称为石歌荞麦面。过人的臂力发挥了作用，但技巧不可或缺。凭借20多年的身法和经验，柴田明白现在是最关键的时刻。哎，就分得哟。不出意料，柴田又一次赢得这场较量。处在东北亚通道的延边，这里的朝鲜族酷爱另一种荞麦制作的面条。赵凤善的后厨夏天是最忙碌的时候，荞麦和其他谷物淀粉充分搅拌，压成柔软的面包。顶部加压，让面均匀地从孔隙中挤出，入滚水迅速定型。只需一捏，赵凤善就能判断面条的火候。洗捏是核心技艺，动作轻柔果断，火水流动降温，使面条紧致的同时洗去多余淀粉。면이온도가차차낮아지고식감이더욱더쫄깃해집니다。冷面韧劲儿十足，要借助利刃切断。丰盛的菜码为冷面加冕，烫嘴的锅包肉是黄金拍档。点起冷面的精髓，在一勺带冰碴的牛肉汤。柴田煮面也需清洗，荞麦面一折断，但在柴田的手下已经变得筋骨矫健。吃延吉冷面的基础门槛是牙齿对面条的征服，当然也可以保持优雅，用剪刀开刀。石歌荞麦面的粗粝质感，口腔中摩挲而出的谷香，只有好吃者才懂得欣赏。도와리은메도눈림과탕수육드시고시원한여름나세요。烘烤后的苦荞粑粑，
像新茶般带着清苦的香气。大家庭的三个厨房，食物最终汇聚一处。巴巴的苦裹着蜂蜜的甜，一如辛劳的耕作和丰厚的收获，甘苦相伴。像祖先一样，他们用新酒和芦笙庆祝丰收。与主流谷物相比，荞麦的产量几乎可以忽略不计，但它和与之相伴的生活却是独一无二的珍贵。村落还未苏醒，家庭油房就已经开工。除了从谷物中摄取淀粉，人们还能获得宝贵的油脂。通体黝黑，种粒较小，这是葵花籽中榨油的品种。焙炒使水分蒸发，油脂与蛋白的紧密结合被破坏，风味呼之欲出。趁热研磨，再用高温蒸透，脂质逐渐游离。施加足够的压力，汇聚出浓稠的金黄色液体。葵花籽仁中的油脂占比多达50%，油体澄澈透亮，充盈谷物与坚果的气息。河套平原地处北纬40度黄金种植带，土地肥沃，灌溉便利，是农作物理想的扎根之地。清亮的油脂在植物的花期就开始酝酿。向日葵因为花序烛光生长而得名。5000年前，最早由印第安人在美洲种植。云小成和陈丽生活在河套地区，他们把最大的地块留给了向日葵，家里种粮养羊，日子还算不错。历经4个多月，大地褪去盛装，变得雄浑深沉。
每一簇花蕊的脱落都换来一颗饱满的果实，果皮镶嵌白边，这是食用葵花籽。花盘已经晒干变脆，轻轻敲击就能震出籽粒。现在是丰收最兴奋的时刻。收完葵花籽，秋天过去了一半。在鲜羊奶中加入一点梅子酸粥的汤汁，播撒自然发酵所需的微生物，葵花油清澈内敛，有暗香浮动，适合烘匀托运。河套地区盛产优质小麦、雪花粉、邂逅葵花油，本地物产的香味即将促成一道节令美味。馅料有花生碎、红白糖和芝麻粒，当然葵花籽是最重要的。最早北美印第安人将葵花籽视为谷物的补充，今天中国人也把它作为零嘴和糕点的搭配。馥郁的汁香在时空两端遥相呼应。农家自制的月饼没有一定之规，但总会装进丰厚物产和最美好的愿望。几味香料，一抹粗盐，煮到入味，烘干，就是五香葵花籽。酸羊奶也做成了，撒几粒葵花籽仁，柔顺的乳酸中跳动着轻盈的焦香。葵油烙的饼可学了，月饼熟了。黄河边的中秋夜，一家人围坐，屋内飘着葵花仁的香，窗外洒满圆月清辉，自给自足的生活没有惊天动地，但充满希望。还有一种类物，差不多与向日葵同时来到中国，却一直没得到普及。想见它的真容，需要等到年节时分。乡间集市，人们采办年货，贩蔬的摊位有些独树一帜。你这屋里特产花旗参啊，又好吃又好玩啊！俺进来买花旗参啊，花旗参，花旗参啊！你这屋里特产花旗参啊！
为赶上年前最热闹的集，范叔和老伴三天前就开始准备。夏种冬收的胡萝卜糖分最多，一锅50斤用来熬糖稀。这种苋科作物的籽粒是世界上最小的谷物之一，中国人称它千穗谷，因为种皮艳丽，一度被当作观赏植物。好不好看的，每1000粒种子重量还不到1克，成熟后易掉落，不便收集，一直没能成为粮食。这正是范叔要加工的材料。脱壳后炒制是个技术活，火候不到不爆花，稍一迟疑又容易焦糊。老伴掌握火力，范叔只用一把小推肘调教这些顽皮的籽粒。过了30多年了，我算吃透糖了。千穗谷体内水分气化，大力冲破外皮，绽开瞬间化的淀粉遇冷焦固，米花像云朵般蓬松轻盈。每年冬前，弟弟一家都会来给范叔帮忙。糖稀倒进米花，不停搅拌，每一朵都裹上甜蜜。春木雕刻的模具合起来是一个球形，抄起米花，调准角度，旋转之间团成圆润饱满的米花球。高粱秸秆染上艳丽的色彩，串联起欢喜和团圆。千穗谷自美洲传入中国，一直没有广泛种植。范叔留了3分地给他，只为每年做一次欢喜团。植物的传播往往机缘莫测。
灶庵呢刚好是个出海口，所以呢这一片的滩涂呢它给螃蟹一个天然的生长剂。咸淡水交界，它的盐度呢稍微低一点点，是有利于甜菜碱的形成。捞蟹苗就这样捞啊、哦！刚刚涨潮的时候就这样捞，这一推一进，一推一进啊、哦！就起来看一下，洗一下，如果有的话就小小的。经过一段时间的摸索，赵安人找到了养殖螃蟹的诀窍。螃蟹还小的时候，吃的是鱼肉的。螃蟹长大了以后，就能吃鲜活的贝壳，饮食上完全复刻野生的原始状态，营养又干净，所以养殖的赵安青蟹特别好吃。而野生的这一些巨盐青蟹呢，它的水环境是怎么样，有一些不确定性，还有呢，营养丰富，这也很难说。所以呢，养殖的螃蟹会比野生的螃蟹更好吃。上市之前，赵安青蟹过的是写意蟹生，上市以后，它的困境才真正显现。所以辉哥和主厨们从滩涂直奔市场，先去痛点寻找症结所在。这里的菜市场就是卖这些东西了。陈大哥，你好，你好，你好。啊，我不抽烟，不抽烟，对。哇，这个都是母蟹哦。是。哇，有一些这么大的。我告诉你，你只要去买螃蟹的时候，拿起一只母蟹，然后对着阳光这样照，是，他就不敢给你随便开价格。哎，这样说就对了。他这个肯定说你是内行的。怎么看呢？对着强光下面，它有一个比较有亮光的地方。但如果是越不透明越肥，越透明说明它越空嘛。哦，这只就很空了，看到没有？还没有，这只就很空了。啊，公蟹怎么分好不好？你就是按一下，就壳越硬越好。啊。在闽南地区，肥闽高蟹可以说是一口。走亲访友，婚宴寿宴，高蟹必须有对出对，成双数的送出去，方能代表肝胆相照。听上去，这片地方应该有着了不起的青蟹菜式，毕竟这个食材是如此深入日常生活。四个人看完了赵安青蟹的生长环境，决定就近找地方，看看本地人料理起青蟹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花样。哎呦，这是生腌啊！啊，生腌的。很一般，没有什么味道，没有什么鲜味，腌的时间不够，这个就鲜了，这个够鲜了，这个蟹跟冬瓜是绝配。蟹味很多啊，蟹是好吃的，对，你看它用的料它就还是蛮多的，其实就是把各种氨基酸放到一起来，它一定是鲜味是足的。这个在潮汕里面的香宴，这个算大菜了。这种菜它就是都是中规中矩，它也不会给你惊喜。你看像高招白菜，它比人们做的这么精致。第一，第二呢，这个菜本身它也就卖不起价钱的。它的难度在哪里？就是说你要从创新的角度，它是比较难的。蟹是没有问题的，蟹很好的，就可能烹饪方式过于传统。嗯，只是调味方式。不过这蟹也很难调味的。当地的这些做法，它的风味没问题，但是呢，这么粗犷的这种烹饪方式，那肯定走不出去。如果是把这个食材让好的厨师对它进行诠释的话，那将是完全不同的结果。
师一定要知道食材的属性。冯永彪擅长将食物和当地味道结合，创造出属于自己独特印记的味道。所以今天他要做炒蟹，第一板斧就是猛虎大锅宽油，这就是潮州菜元素。猪背膘切丁炼油，闻香落泪。这第二板斧就是菜脯，这是赵安人熟悉的味道。我们用了两种菜脯，一种咸的，一种甜的，去混合。锅里越炒越香，最后再来一把金不换，香到另一个层次去。这不只是美拉德反应，简直是美拉德核反应堆。辉哥试一试，这个是用九层塔，九层塔菜哦，这个萝卜干菜脯炒青蟹真的没吃过哦，够味了吗？够味，够味。在当地从来不会想到用菜脯来炒螃蟹的哦，那他就创造了这么一个奇迹了。看不见，哎，哎，哈哈哈，嘿嘿，杰哥这边思路特别简单，闽南人在闽南，堂堂正正做闽南菜就好了。哦，闽南人喜欢简单，但是能够掀翻你的澎湃鲜味，只需要粗海盐、白胡椒。用量整个拉满，鲜香直接爆炸。可以的。趁你不注意，新香味已经在螃蟹壳里拌好入住了。盐焗的方法呢，水分呢它流失的不多，整个味道得到完整的保留。闻到胡椒味了。这诀窍就是不能烤太干。其实螃蟹呢有一点点腥味的，那么淡淡的胡椒味呢，它刚好盖住了这一个螃蟹的腥味，这么一点点的缺点呢都给盖住了之后呢，这就是一只完美的螃蟹。阿姨，我用了一些青蟹做了一些菜，能帮我尝一下吗？不好吃啊。你不喜欢那个？不喜欢那个。我做完从来没有吃这样的，有一个菜脯的味道，太香了。老婆做的很好吃。有点香，但感觉好吃。它这个毕竟是炒的，不是蒸。这炒起来，我们这边叫做太浪费了，因为我们主要做的是螃蟹粥，因为那样更营养。那也有当地的做法，稍微的清淡一点，可能他们喜欢原味。当地的人肯定差评的多，但是这个不要紧。如果说当地人不喜欢，外地人喜欢，那你就走出去了。如果人人都理解你的话，你该有多平凡。你要不要尝一下看看？看抖音看了好久了，关注好久了。我们那张抖音我进来看点。是吗？那我们是小粉丝，我们一起来。粉丝多拍几张吧。多少钱？这是我刚刚做的螃蟹。有痛风哎，我有痛风药。香，耶耶耶！我送给你吃，要不要？要。你尝尝看，味道不错。你不要多说，会不会？这六斤的。没有没有，我长得很着急。可以给我一杯酒吗？嗯。也有螃蟹，那我跟你换，来。这个稍微好。你这个也很甜。好吃。你是老师。很甜。你知道螃蟹为什么会甜？像杰哥的呢，更多的是固守本地的表达方式情况下的一些提升，创新的不算多，但是他很稳啊。
啊，也会很多人的喜欢。我觉得他们在那边送肯定很难，杰森他比较内向，我挺担心的。我不太喜欢跟路人打招呼，可能像问路都不太会问，硬着来怎么办？阿姨好，阿姨你要吃矿奶不？你好，你好，你好，试试看吧。帮我试试看，阿贝，你试试看好不好？这真的要全送完是吗？对，你可以的，加油！不要了，不要。姐姐，不要了。啊，那我们试一下，很快很快，我帮你抱一下。你应该今年度所有被拒绝的份都用完。好，试看看。它的饭不能炒的糊的，炒的糊了就不好吃，不够功夫。做的脏乱啊，功夫。阿姨给我100，我什么都买下来。100块呢？哈哈哈哈哈！要炒香一点。好，天哪，太烂，单点。炒饭。它不是炒饭。这沈呢是一个非常有前途的一个年轻的师傅，他创作的手段啊天马行空，因为这个螃蟹呢是一个司空见惯的食材，如果要把它做出新的花样出来，确实要费一些脑筋。蟹肉煨一个炖饭，但是它调味是中式的味型。这个想法很新鲜，是一小时前刘和森在赵安街边捡到的。那是路边的一个感觉没有人的地方。哎，你好，我要一个老菜脯粥。潘夏喜欢吃什么？那我想要鳝鱼，还想要一点腰子，咸鳗可以，小肠。煮这个粥是用那个米浆，我们这边米粒就比较慢下，是那个有口感一点。这个珍珠米，我们被惊艳到，非常非常鲜，很厉害。菜脯粥中米饭的独特质感让刘和森找到了方向，中餐为体，西餐为用，不仅要意式炖饭的浓稠，还要日式炊饭的干爽，同时还不能少了闽南咸饭的油润，三个不同地域不同口感前所未有的中间地带，这到底是什么？它是一个比咸粥还要鲜，同时它的口感又比粥还要更有趣。好鲜啊，好鲜啊。哎呦，太棒了。谢谢谢谢。一般这个我吃的不习惯。我不知道，就感觉有点其实不是特别的好。你知道我的感受。那你现在身体是好还是不好？你说呢？刘和森的创新呢，因为它是中西结合，它这种表达方式非常锐利，并不是所有人都会欣赏，但是我就喜欢。我们有100个菜想出来，可能有95个是失败了，需要你不停的错误得到的经验，然后再去修订。当我开始怀疑自己的时候，我就会找出另一个方式，让自己再更往上一点点。有人要做修订，有人要换条路走，有人还想继续探索不可能。第一天结束了，三个厨师急迫地要求第二天赶紧到来，取经正式开始。这里啊，哦，这是少平大哥家吗？哦，他呢？人呢？
咱俩住喺度喎，先送你把风扇。谢。你老公呢？他正在忙着呢。现在是在喂螃蟹吗？抓到了几只螃蟹，有没有收获？这个好小啊，这个啊。螃蟹主要是讲究的会硬。嗯，对。不是大个就好。没错。螃蟹抓起来的时候，它力气很大，很凶的，那个就是好。硬的，再走去走那个脚尖。对。软了就这样。这只就可以很硬了。最简单的判断活力好不好，这里拉一下，有力气的就马上勾过来，没有力气的就这样了。它要交配的时候是在还没有脱壳的时候，那个弓就抱在它的后背上啊，一直保护它，等到脱壳的时候才交配。那螃蟹呢，一次呢最起码要10个小时，有时候呢要持续1到2天。这个我就没有这个，这没有这个到这个文化程度了。要放在这里多少时间？不好说了，就是经常在待在这里的。坐了坐了，地方有一点窄，坐坐坐。嗯，晚上要在这里守着。对对对对，守着是会有人偷窃吗？主要是过来这边，那个空气很好，又很静。为什么7点也会睡，1点也会睡，3点也会睡，不管赚多少钱，另外一回事，主要是。心情感觉很爽，所以过来这边也是算享受吧，享受啊，对对对，那太好了。有时候我就找了4、5点就唱歌，蹦蹦跳跳就这样了，自己跳跳跳跳跳跳，怎么动作都弄了，倒步的走，倒步的跳，唱歌边蹦，唱歌边跳，自己一个人啊。哇，这个是炸鸡，好，好。炸完炸鸡团现在没有了，要有炸鸡团应该请你去。厉害厉害，人的。心能放下来去做一件事情，一件简单的事情，可能外面人看上去很无聊，但是我开心就好了。来来来来，爱你。好女人，她对你是美丽的，她从黑当家人来边，刚才进来的我，你可比双生更爱你良心。我父亲其实留下来的福气很多。我很欣赏他，父亲讲他的故事的时候给我们听啊，老公婆两个人赶着那个猪啊去收购厂，回来到家里站街下去啊，这个钱多了，要拿去还给人家。我妈说啊，这个人家都拿多拿给我们，不是我们给他多算的，干嘛拿去还给人家？他说你不等这个理账的。他这个钱你没有拿去还给他，今天那个账门他就分不明，整个晚上不睡了。我们这个现在得的这点点点点钱有什么用呢？为人家方便而已。儿子啊，要实实在在做的，一定要做好心的。以前这几个村都夸他是老秀才，那个行医小学4个字都是也是他写的。哦，他是村里面有文化，字又写得好。对，就是他。哎呀，那就说这个我就，哎，我是很想读书，但是没条件读书。当时就是我排第9，
生活条件差，那他能力演得活我们，我就高兴了。读了一年半，厨法还没有读过。这是我的宝贝，我的家宝，真的。我还留着他的字，字写的是真漂亮。良缘歌舞逐风流，美酒独刀解断愁。忆得少年多乐事，夜深灯火上房楼。良缘是有一个缘叫良缘，说在这里啊唱歌跳舞非常风流。像我下次这样。对，像你一样啊。美酒如刀解断愁，现在想起以前的这个良缘歌舞，现在给人家赶到这里来了，家园已经没有了，现在就只喝酒，但是喝到心里像交个歌一样啊。对呀，忆得少年多乐事，想到小时候啊是多么快乐的那些事啊。我听得都感动了，听得都感动了。老人家的这些字这么好。不好意思，我现在有点激动，。我父亲也是这样的，其实二十来年了，真的，我很思念我父亲，真的。喂，老婆进来。这么多年来为我这个家庭很不容易。喂，那就是唱一首苦练给你听好吗？好。这片痴情是苦恋，十字路边罢了寒。当初人山盟海誓，为何如今对影只剩难？不是说钱越多越好，因为我父亲以前跟我说，人到最后，你平时回家只需要一张床，一个男人回家也只需要一个家。鲜甜了，好鲜甜哈！我也第一次吃牛肉跟螃蟹一起，很好吃啊，亲爱的，这个是等于显瘦的一个大厨来煮菜给我们吃，美梦成真的。耶！那么今天就想做一些简单的食物，因为越简单的东西下的功夫就越多。清蟹去壳取肉，冯永彪决定用足功夫做一道家常菜。入浓汤煮面线，质地逐渐浓稠，先入蟹肉，让风味充分在汤羹中释放，后入蟹膏，是为了留住它的细腻流沙感。这是福建面线糊和广东蟹粉翅的一次复杂勾兑，看起来它就是老少咸宜，让一家人轻松分享的汤羹。好，好鲜，
看起来这个是面线糊，是一个福建菜，但是呢，吃起来的味道呢，是一个粤菜的风味，啊，这就是它的厉害之处。那蔬菜吃了。哦，你说菜切吧，没菜切，切麦下哦。嗯，切好几麦。每天早晚巡关，是薛大爷23年来日复一日的工作。阳关位于敦煌市区西南约70千米处，是中国最早的海关。公元前20世纪，汉武帝在河西列四郡据两关，在敦煌郡设立阳关、玉门关，标志着丝绸之路全面畅通。今年70岁的薛大爷是阳关的守关人，明天他就要离开这个岗位，回村里养老了。他在寻思着怎么和阳关景区的同事们告别。抓住了，哎，破不溜了。薛大爷瞄准一只6个月的羊，经过一冬的脂肪储备和春夏的纯天然野草喂养，这只羊已积累下足够的肥。刚刚宰杀的羊韧质细嫩，脂肪洁白，筋膜清晰，光鲜滑弹。嫩羊鲜美，无需腌制，直接将羊肉焯水捞出，然后入锅。铁锅中循环往复，将汤汁全部渗入羊肉的肌里，直至羊肉酥烂，汁浓味透。羊肉焖烂至少还需半个小时，老两口趁这个功夫去家里的后院摘菜。他们不知道手里的菠菜原产波斯，茄子原产东南亚和印度，香菜原产地中海沿岸及中亚，古代叫猴髓，是2000多年前张骞出使西域时带回中原的，敦煌人至今仍叫它盐髓。阳关也是迎接葡萄进入中原的第一站。敦煌是沙漠型气候，特别适宜葡萄生长。薛大爷所在的阳关镇有20000亩葡萄，年产8000多万斤，是仅次于吐鲁番的中国第二葡萄沟。此时锅里的羊肉已经焖熟，浓香扑鼻的肉汤等待着与面饼的相会。擀好的面饼像盖被子一样，将锅里的羊肉完全覆盖。待面饼半熟，用筷子扎几个孔，肉汤欢快地冒出来，漫过面饼。在古代，中原称西域来的人叫胡人，从西方传来的物品一概以胡冠之，胡芹、胡椒、胡麻、胡萝卜、胡桃。一个人的胃是对故乡最执拗的思念，丝路商旅们将难以割舍的故乡味道也带到了敦煌。胡羊焖饼显然与西域传来的烹饪方式有关，
阳关脚下，胡杨焖饼进入最后一道工序。为了使面饼与肉汁更紧密的融合，薛大妈将薯饼捞出后切成方块，再次回锅。面饼的蛋白质分子间隙极易吸收肥腻的肉类脂肪，肉去了油腻，面有了肉香。当肉爱上了饼，肉让饼华丽转身，饼让肉滋味绵长。终点站，它随着人类的迁徙而聚散地方。敦煌曾是古代羌族、大月支、匈奴等民族的游牧地，汉代以后又成为丝绸之路的中转站。中、印度、希腊、伊斯兰四大文化体系的交汇处，这样的历史背景让敦煌风物充满了混血的气质，杂糅交流的基因同样渗透在人们的一日三餐中。李建新的早晨从中午开始，在沙洲夜市经营烧烤的他常常要工作到夜里两三点才能收工。十多年的烧烤经验让李建新对羊的骨骼肌肉了如指掌。刀尖刀锋恰如人情，风韵八门，肉羊腱羊肋，羊鞭羊肚，连肉里的筋都能搜出来单烤。没错，这就是敦煌羊肉串，从头到脚，五脏六腑，各个部位一网打尽。只有品尝了不同部位的烤串，才会发现一只羊身上的全部口感和风味。夜色降临，饱览了敦煌美景后的游客会聚集沙洲夜市，寻味地道的敦煌美食。此时敦煌各色美食也开始了大比拼，随着炉火点燃的还有天南海北的游客们旺盛的食欲。作为丝绸之路上最大的国际贸易中转站和集散地的古代敦煌，曾是门庭若市的华容所交易都会，繁华程度不亚于今天的深圳、广州。频繁往来敦煌的不仅有使臣、僧人、胡商、胡姬，还有东西方的美食。中原的面点，西域的胡饼，波斯的包子，阿拉伯的烤肉，中西不同食材和食经与敦煌一见如故，在干柴烈火下演绎了一场又一场味觉的爱意缠绵。旅游旺季，李建新的烤肉摊每天选三只羊，烤出三千多只羊肉串。李建新深谙火候的掌握，肉串在他手中迅速翻转，以保证每一块肉片均匀受热，外焦里嫩。
三块瘦肉加一块肥肉，这样的搭配满足了肥瘦搭配的口感。在炭火的炙烤下，白色油脂不断渗入，肉团快速交叉叠压，让羊油渗透在另外三片瘦肉中，油脂迅速锁住水分，让瘦肉更加鲜嫩。李建新最善于发挥下调料的最佳时机，尤其是辣椒面，过早容易焦糊，过晚则不能入味，甚至辣椒面的粗细都是经过反复实验后确定，这些细节直接决定最后的口感。羊油面多丰富，胶质纤维细腻，临出炉的刹那喷上一股醋，羊骨的灵魂立即被唤醒，酸爽弹嫩的快感直冲口里。地球上多元的风土使同一物种在不同的地域生长出不同的滋味，骆驼草、芨芨草、沙棘，敦煌戈壁上的碱性荒漠植物被称为牲口的细粮。与吃青草的羊相比，戈壁碱草中和了羊肉中的酸性，减少了膻气。用秘制调料腌制到位的大块羊排放入馕坑里慢火煨制，馕坑肉的烤制是一个杀时间的慢工，精确控制温度，不时旋转，羊排渐渐黄袍加身，表皮酥脆，内里柔嫩。尤为独特的是红柳烤肉，肉块提前腌制入味，用戈壁滩特有的红柳签子穿起，烤制时食材在红柳之间的碱性物质挥发出来，分解了羊肉的腥味，为肉串增加一种独特的野香。串肉你往上慢啥？往上慢一寸灯啊。对了，老板，我再吃个。要不要吃？敦煌烧烤的最佳拍档是杏皮水。白酱啊，白酱好，大扣的好，杏皮水啊。杏皮水酸烈清爽，能快速消解烤肉的燥气和油腻。被称为敦煌烧烤的红粉佳人。行了，这不能吃了。敦煌烤羊肉，我要吃了。敦煌，昼夜温差大，日照时间长，利于水果养分和糖分的积累，让敦煌的水果别有风味。尤其是敦煌的王牌水果李广杏，更是全国独有。皮薄肉厚，甘甜如蜜，但不易储存。风干无疑是最好的选择。每到夏季，敦煌人都有晾晒杏干的习惯，家家房顶、户户院内都晾着杏干。用杏干熬制杏皮茶，是敦煌世代相传的自制饮品。小火慢熬，储藏在杏肉里的糖分、果酸开始释放分解。枸杞、冰糖的加入，让杏皮茶口感更丰富。
点心是一米。笑笑。亚洲大陆的北部，喜马拉雅山阻挡了印度洋的短湿气流、干旱少雨，形成了世界第二大流动沙漠帕克拉玛干沙漠。丝绸之路就越过这片死亡之海，艰难而曲折地穿行于零星散布的沙漠绿洲之间，将东方和中亚、西亚直至欧洲连接在了一起。敦煌就处在这条东西文明大通道的十字路口上。敦煌四周都是沙漠戈壁，造物主对这块土地最大的垂青就是祁连山雪水。曾是古代游牧民族家园的敦煌，肉源非常丰富，而且古代敦煌人喜欢狩猎，莫高窟壁画上留下了很多狩猎图和动物形象。接青藏的敦煌，周边都是吃羊世家。敦煌兼收并蓄，也练就了自己的吃羊大法。天还没亮，夏福明就赶到他的羊肉和汁店开始忙活。来了，你好。是啊。啊，对啊。这个糖葫芦糖了多少？好了。啊。这骨头熬了多长时间了？两个小时了啊。骨头汤一直要熬到四个小时以上了，要把那汤给熬出来。一碗优秀的羊肉和汁从羊汤开始，等待羊肉羊骨头慢熬出味的功夫，其他配料粉末登场。按理说羊肉汤配羊肉丸子更顺味，但何之却跨界选了猪肉丸子，两种肉味混搭，竟然毫不违和。有点肉馅给它换个马甲，又多了一种口味。摊好的鸡蛋饼包馅炸出，敦煌人叫加沙。将豆腐条、加沙、猪肉丸子、粉条、木耳、切好的肉片依次装碗后尝，等待和羊汤的火热相见。此时店外早已排起了长龙。大小两张饼，两个鸡蛋是吗？来，上班，大小鸡蛋。好，让一下啊。然后很棒，谢谢啊，不客气。九号桌加二两肉。九号，来。九号加二两肉。九号，来。
敦煌人的早餐首选就是羊肉和汁，如今也成为各地游客慕名而来的网红早餐。本地人冲着老味道，外地人奔着去尝鲜。为了保证锅气和新鲜，每一碗和汁淋上桌前，才用滚烫的羊汤反复浇透，最后撒上葱花，盛装出场。和，多种食材的和和；汁，指羊肉汤，这就是散发着混血气息的敦煌羊肉和汁。敦煌羊肉和汁，好吃的带。直至夜半，最具各色美食的沙洲夜市才偃旗息鼓，四方游客的深夜食堂曲终人散。陀螺一样忙碌了一天的李建新终于能歇下来喘一口气了。来，咱们吃下胡椒焖饼，本地的胡椒焖饼，六个月的煎羊丸子，哎呀，嫩得很。从宰羊烹制到上桌入口，前后不到两个小时。老薛的这盘胡杨焖饼，让西出阳关的告别仪式充满了温情与暖意。因为尚未成熟，青麦难以脱粒，需要经过特殊处理。青麦粒汁水充足，不会被烧焦，反而附着上烟火的色泽和味道。东地中海地区大多数国家都有火燎青麦的传统，这片动荡的土地在过去的半个世纪硝烟不断，然而每年初夏，空气中飘散着谷物灼烧的香气，也许能让人们想起这是彼此共同热爱的风味。骨壳焦脆，揉搓就能脱粒，摩擦的动作阿拉伯语读作 freak， 这种食物因此得名，根据颜色和发音中文翻译为匪麦。如同浪漫奇幻的天方夜谭，阿拉伯人烹饪匪麦天马行空。相比坚硬的全熟小麦，匪麦更适合历史。香料的加入让匪麦原本的烟熏气息变得柔和，在肉汤里慢炖，这是阿拉伯地区常见的吃法。坚果、鸡肉点缀，麦粒重新变得汁水充盈，保持外表弹韧的同时，获得轻微爆浆的口感。
更华丽的方式是用一整只鸡将已经煮过的肥麦和羊肉粒紧紧包裹，世间美食万千，唯有油脂和碳水是颠扑不破的真理。长时间烘烤，每一粒肥麦都裹上羊肉和鸡肉的油脂，浸染出油润的质地和绵软的口感。这是全球种植最广的农作物，没有哪种谷物能像小麦这样为数十亿人提供如此多样的美味。37岁的阿龙从父亲手里接过家族营生，我而家我爷留俾我咧，我第三代嘅。一开始我系唔中意做呢一门生意嘅。小麦磨成面粉，是可塑性极强的原料。只用鸡蛋和鸭蛋和面。大量蛋白质为面团的劲道加码，同时增添风味。一小勺碱水可以强健骨架结构，不会在南方湿热的天气中有丝毫懈怠。竹升面是比较浪费精神浪费时间的一种工具咯。阿龙压上全身的重量，与竹竿协同作战。感受面团正在发生的变化。下压，移动，再下压，重复3000次以上。在机器取代人工的今天，这是澳门硕果仅存的制面方式。自从谷物研磨成粉，烹饪的可能性几何级拓宽，甚至在不同地区，人们各出奇招，将小麦面粉精细拆分，重塑再造。面团是一种复杂的水胶体混合物，反复揉搓，填充在网状骨架结构中的淀粉颗粒转移到水中。在浙江富阳，把淀粉水倒掉，留下的麦胶蛋白和麦谷蛋白组成富有弹性的麸质，俗称面筋。在这里，它被制作成一种家常食物，用肉末、榨菜、野笋干、胡萝卜做馅料，小米椒和韭菜增添风味。妈，他不来送的。揪下小小一块面筋，包入一大团馅料。面筋优越的弹性，让主妇们完全不用担心这颗小球出现破损。老
在1000年前，中国人已经掌握了面筋的秘密，发明出大量相关菜肴，通过煮、炸、烟熏，做出荤菜的口感。牙齿稍稍用力，就能感受面筋的弹性，再一头扎进馅料的鲜香。富阳弃之不用的白色淀粉水，到广州人手里，则变换出另一种美食。去掉所有的蛋白质，只留下经过沉淀和干燥的小麦淀粉。这种完全无筋的粉末，广州人称为邓面。深谙邓面特性的厨师自有必杀技，隔水加热，再用沸水快速和面，随着直炼淀粉的有序糊化，神奇的一幕发生了，邓面团获得粘性，呈现粉嫩洁白的质地。中式菜刀是降服邓面的终极武器。刀腹抹上猪油，捻出完美的弧线。一张合格的邓面皮只能有0.2毫米的厚度。旺火蒸制，面皮爽滑细腻，呈现半透明的质感。六印兔仔饺，朦胧的美感让邓面制作的粤式点心大都被冠以水晶的前缀，粗犷的小麦在这里尽显玲珑剔透的另一面。在寸土如金的澳门，有限的店面空间没用来增加餐位，而是留给手工制面，这是阿龙的选择。每天做面耗时7个小时，只为面条达到理想的状态，干爽细直，梳理时在手指间轻弹，不会轻易扯断。偶尔路过的父亲总是选择坐在较远的位置。我整啲面啊，食唔食啊？一个，用猪骨和鲮鱼熬制的汤底煮面，过冷水，温度急剧下降，再回到沸腾的汤中。这是历经三代不变的手势。一勺高汤，酱汁，再淋上猪油，捞面的至高境界是干爽又不失弹性的牙感，因此要甩掉多余的水分，均匀裹上酱料。一碗澳门街头的虾子捞面，没有一丝拖泥带水，只在爽利二字上下功夫。哇，
因为地理位置和特殊的过往，澳门保留着本地传统，也能容纳世界。这家葡萄牙小餐馆讲述着另一个与小麦面粉有关的故事。山度士曾是海员，40年前来到澳门，一同带来的还有家乡的食物。这曾经是葡萄牙人斋戒日里的素食，菜豆拍干面粉，裹鸡蛋面糊，炸至金黄。根据形状，它有一个清新的名字，花园小鱼。这条来自葡萄牙的小鱼，400多年前也影响了日本，给这个稻米国度带去小麦的灵感，经过不断演变，成为日本的代表性美食之一。给食材穿上面衣油炸，是天妇罗统一的外观特征。但是对待不同的食材，面糊、油温、炸制的时间，毫厘之间，气象万千。面粉充分过筛，或低温淡液，这是面衣轻盈的关键。紫苏叶香气蜿蜒，海胆甘鲜饱满，挂薄布下锅，甩走多余的面衣，不到90秒，外壳轻薄，半熟才恰到好处。调浓面糊，星鳗登场，腹部脂肪丰腴，挂厚护锁水，背部浮过盆边，鱼皮才能炸出焦香。一条鳗鱼的两面被雕塑出不同的口感。星鳗天妇罗总是压轴出场，禾本科谷物里麦的家族成员众多。8月，麦穗上铃铛已经打开，这是油麦，一种中国特有的裸燕麦。山西和内蒙古的交界，杏花家的油麦地就在长城脚下。这里土地简鲁难耕，无所厚藏，历史上一直人口稀少，很多人选择穿过长城讨生活。油麦是为数不多能适应这种自然条件的谷物，从播种到成熟只需3个月的时间。
从小就好唱歌，我们四个女儿就是我好唱，她不好说话，鼻血不高，说她脆了，说她善良了，就会打油麦。杏花家的坡地，机械设备难以到达，只能依靠她和丈夫两个人四只手。油麦也许是最难处理的谷物，要经过三次高温才能驯服它刚烈的脾性。提熟炒麦可以防止油脂腐败，籽粒上绒毛飞散，一旦接触刺痒难耐，杏花必须做好防护。二熟烫面，油麦很难形成面团，用滚水和面，淀粉烫熟才能增加面团的延展力。都起出了，我们洗干净。来来来。平面后揉压，油麦面团才稍显服帖。擀成一张面皮，只是土豆、胡萝卜、油麦菜，简单调味，再小心卷起。三熟才能最终定型，面与菜可以一同蒸熟。热力作用下，有类似坚果烘焙的清澈香气。烧包型的，烧包型的啊，刚好跟鸡很配。哇，吃太多了。范总，范总，好，你好，你好。哎 ，Hello， 你好。幸会，幸会，幸会。这个和田鸡其实荆州县志有记载，和田附近有它头身鹿角，然后那个时候叫鹿角鸡，很独特的一个鸡。前面是钢盘，后面是叉，叉叉挂。总体刺呈外观的话，就看它方黄方黑。那方黄呢，就是它的圆这边是黄的，然后角这边是黄的。出色是黄色，对，当黑是它的脖领这边一定是黄中带黑的，然后翅膀翅尖这边一半黄一半黑，然后呢屁股黄，对，这就是它从外观上一眼就能识别它的一个特点。可以抓吗？我你也试一下，开始 go， 哎，漂亮，漂亮，下手不够狠，要稳准狠。这哪里抓得到？鸡不容易啊！鸡飞狗跳啊，搞到！看，这个就抓到了嘛！成功了，抓到鸡子！
这个鸡跑得比我还快，为什么不好抓？野性多一点点的鸡呢，它就是奔跑的能力更强啊，它那种警惕性更高一点嘛、啊。这个鸡不一样，老师，它的肉非常结实，而且它这里啊，你看有一把刀，很结实。和田鸡还有很多和一般鸡不同的诡异爱好，比如吃土，常听优质的红壤沙土富含硒元素，他们觉得这个助消化，对自己的肠胃好。比如养生，平时常在附近一片草药丛生的田地里晃荡，这些都是对鸡比较有效果的一些中药，这个就叫做一包针，它的整株都是有药用价值的。这个叫做大青叶，也是我们这边的板蓝根，对消炎特别有作用。多吃点天然中草药增强抵抗力，小贩就不用喂它们抗生素了。吃的与众不同，鸡也自然长得卓而不凡，别具风味。它的修长，这种身材真的是很接近那种野生品种。这个比会导致鸡肉的风味会不一样。都隐藏在各个树上面，白天的话也不怎么看得到它，因为它对人群已经比较陌生。晚上的时候就上树了，这边有一坨鸡粪，这个是常年积累下来的，那这上面的话，这树枝上面它就一定待着七八只的鸡，基本上变成野鸡了。过了一岁就老夫聊发少年狂，夜里飞树上去睡觉。这些没被驯化过的习性让他们感觉自己和野鸟才是一伙，有别于一般养殖鸡，它们的生长速度也像野鸟一样，不疾不徐地随着自然规律缓慢生长。首先，这个鸡的品种太牛了，太好了。这是一只很难得的好鸡，保育这个种群还是非常重要。可是那又怎么样？还不是困在这个山沟沟里独自美丽吗？2019年。35岁的范海泉从厦门回到老家和田镇，接手了自家的养鸡场。他想给这个老生意带来点新想法，却发现电商平台上的相关产品真假难辨，价格不一。真正优质的和田鸡产品反而因价格偏高而受到冷遇。刚回来那一年，我老爸对我其实意见特别大，反正觉得那么辛苦还赚不了几个钱，你为什么要回来做这个事业？很长一段时间话都不愿意跟我讲。和田鸡只是在我们省内比较出名，做宣传的时候我们必须在和田鸡后面带上土鸡，这是一个无奈之举啊。我们不在我们的广告词里面带上土鸡，他们不知道你这到底是什么玩意，怎么那么贵呀、啊、他们不知道我们这个鸡肉的独特的魅力啊。张东，太美了，你如果再泡一泡这个汁啊更好，上点汤汁。嗯，人间美味。传统煮鸡就是用柴火灶，然后在锅里面放一块肉，可以用来做回锅肉。鸡肉熟了以后，我们客家叫白斩鸡。要煮多久呢？一个半小时。这是不是叫白斩鸡了，这个都已经是炖鸡了。这就是盐够它就香，但盐会导致它的肉有一些紧实，出水分吧。长时间的加热导致呢，它的鸡肉紧缩，汁液排了出来，排了出来，真的这个鸡还有这么好的香味跟鲜味，这个说明它原来的这一些氨基酸啊就非常丰富。嗯，但是呢，
这个鸡呢也有一个缺点，鸡肉啊比较韧硬。可是他们这里的老乡们最习惯的、最喜欢的，哎、他们喜欢这种口感。对这个口感，这个鸡要是很嫩的话，一下子就没有了。对，它这个慢慢啃，慢慢啃，它就可以越啃越香，可以又把酒喝了。我还算年轻，牙口还好，那个鸡我真的是吃不动，嘴里面一直嚼一直嚼，很塞牙的那种。漫长的水煮，完全放大了和田鸡肉质瘦柴的缺陷。优秀的食材和草率的做法在拔河，拉扯的人很难受。这么好的鸡，只用这么单一的烹调方法，我认为对这鸡是不公平的。我们要让它走出去，确实是需要呢更多的表达方式。在前往福建的行李中，蓝明路带上了川菜大杀器老坛泡菜。泡菜的结合你有没有想过有风险哦？没有风险，没问题。我认为这个味道啊，它适合全国人民，全国人民。上鸡。腌制半年以上的泡菜，泡姜、泡萝卜、泡椒、泡小叶酸菜、泡山椒和斩件鸡肉一起在锅中爆香。然后加水慢慢熬煮。我闻一下就知道，差三颗盐。推油嘛，45分钟之后，鸡肉的鲜香和泡菜的酸香交织在一起，竟泛起了奶香味。老坛酸菜呢，它的氨基酸含量很高，鸡肉又有氨基酸，两种氨基酸一结合，它的鲜味就更足、整个口腔里就感觉有一种爆开的这一种感觉。如新这回也夹带私货了，小米辣、香柳、香茅草、红栀子、大香菜、五彩花生。作为一个云南刁钻食材的探索者，他这次想呈现西双版纳的热带滋味。这个是通过跟辉哥的聊天，他就跟我说了这个鸡，它具备了哪几种味道，比如说香草味、菌菇的味道，还有水果的香味。既然它带有香草味，肯定我用这个香草的话呢，会更能突出这个鸡的本身的那个味道。所以呢，就想到了手撕鸡的这个方法来。还没流失的时候，将皮肉拆丝。这要起它的鸡皮，鸡皮呢比较爽脆。鸡肉调入辣鲜露、蚝油、胡椒与盐，还有周围这一大圈红红绿绿的美丽植物们。这道手撕鸡直接把你送到北回归线以南。哇，哈哈这个香啊！但是呢，这个如果不太会吃辣的人吃这个才会受不了。辣是蓝明路和刘星手起刀落，两道美味大获辉哥认可。但最奇怪的事儿发生在了95后厨师老杨身上。喜欢吗？其实是不好吃，第一天。在福建出生的老杨是一个被妈妈的好手艺喂养大的幸福孩子。
这道菜他其实是要送给童年。和田鸡的鸡油部分我觉得应该是最迷人的。和田鸡展现与葱姜大蒜一起煸香，底汤中加入花菇干、蜜枣、当归、墨鱼干再煮。小的时候母亲他们在过年的时候，然后经常会去熬一些老母鸡汤，然后最后出锅的时候他们会去加蜂蜜或者白糖，所以我小时候可能就会有喝田鸡汤这样的一个习惯。这是一道非常福建海岸线的汤，也是一道充满私人记忆的汤。所以要说夹带私货，老杨也算一个。可是明明做了一样的事情，但老杨却好像被区别对待了。这味道很浓，我感觉打是有点浓，鸡的味道呢都到汤里。那么油腻的汤，然后还是甜的。其实我小时候是不是很爱喝，慢慢18岁之后，你会莫名的想念他。他做了一个他不擅长做的菜，他想做一道这个家乡的味道的东西出来，但是这个表现出来呢，就会有点吃不下。我们现在的师傅啊，实际上还是有边界的。我在做之前，我就知道他有这样的风险，那我必须要去做，因为我想表达一些东西在里面。食物永远永远在我这边，就是它是一个怀念性的，它是一个媒介性的事情。那你一定要去定义它一个成功或不成功，我觉得没有。食物没有成功和失败，但是身体会诚实地表达喜爱与不喜爱。大厨们接下来要面对的正是热爱着、实践着、坚守着这些做法的本地人。大姐，你这是在干什么呢？我要搬运河。你这么辛苦，我用你们和田鸡做的一个汤，你帮我尝尝行吗？来，来吧，来吧，你这么辛苦，不要钱的。走，我们去镇上。老人家，哎，大姐，哎，小朋友，尝一下。好吃的。老师傅。叔叔是个厨师，四川的，帮我尝尝。真的是厨师？你怀疑我吗？快！叔叔喂你吃。喂。啊！我们是不吃的。啊！不行了。来。看烧菜啊，不是和田鸡的做法呀。没有香气。没有香气。问题就是火候的把握，时间太久了。它炖煮了45分钟，反而是很多风味物质就跑出来。其实这个鸡啊，10分钟就够了。我都要崩溃了。大姐，第一次做和田鸡，打个分啊、哦！酸的味道。过来抬吧，抬到底到底到。酸的。这个味道很浓。洋葱。洋葱。啊，对对对。第一盘。花生，是葱蒜了，调料有点复杂。做加法做太多，很多香肠的味道，尤其辣跟酸的味道，它就让这个鸡肉呢变成一个配角。我刚刚做菜的时候其实完全不紧张，现在是有点紧张，就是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会不会有人把我当神经病一样端一份汤上去。我要找一个。感觉我有目标了。你好，妹妹，打扰你们一下可以吗？我们在做一个美食节目，然后想让你帮一个忙，好不好？对于我个人的口味来说，它有点偏甜。是，这其实挺好吃的，我不喜欢吃甜。你好，你好，大哥，能耽误你一分钟时间吗？这个口感好像有别有一番风味，我们这边是没有的。所以和田鸡本来是，说实话是世界名鸡啊，真的吃腻了，就要寻求
开发一种新的那个风味出来。这不是节目组安排的人吗？有人爱就有人不爱，有人喜欢就有人不喜欢，这个很正常。他们是对这个鸡的了解掌握是最深的，感情也是最深的，所以说我想让他们尝尝。虽然说他们拒绝了我，我当时觉得很尴尬不好意思，但是我还是觉得是幸福的。来嘞，谢谢弟弟，拜拜。尝试着与人的交流，去重新感受它。这里没有评分，没有胜负，只有分享食物的人和被给予食物的人。食物就像一个向导，把一群人带向另一群人，见天地，见众生，最后总会见到自己。第二天，和田鸡的美味解锁之旅仍在继续。酒香啊，酒香，大姐好。度数有多少嘞？这个14度到15度。哦哟，哎呀香。酿酒也是个体力活。和田鸡是不是？是啊，等一下尝一下。好吃嘞，和田鸡，拿起白掌，配酒，慢慢的吃，慢慢的吃。我说的也没道理。哦，那喝醉了怎么办？我会跳舞。没有共产党，也没有新中国。共产党，没有长汀人，就没有和田鸡。三位主厨出发去寻找当地人，看看本地的生活气息，能不能给自己下一次创作调和出新味道。婆婆，这附近有什么好吃的早饭吗？因为我真的快饿死了。来尝一下，你们都尝，可以尝。这也不是剧组安排的吧？尝尝，那我可以过来再吃一个。好，可以啊。这是外酥里嫩。它现在就熟了，对吧？对，熟了。这米酒那葱油我帮你浇一点啊。好吃吗？嗯，好吃，这个真的好吃。真的好吃，完美。老板，这是猪腰吗？对，这是猪腰。就你们这边吃猪腰也会把这个烧线去掉？对，这个如果不去掉吃起来就很烧，猪腰要再新鲜。那高汤一般是什么样的高汤？枇杷骨来熬的。你都不相信它是厨师哈？真的厨师来的，但不像厨师。这样我真的是厨师。厨师一般都是我们有点胖，脸有点油油的那种感觉，是不是？不好意思啊。没关系没关系，但我做菜真的很好吃，我烧猪腰也很好吃。哦。我觉得这个节目是让我来出糗的。开了就下火，清晰了，清晰了，可以了，不要走了。丢丢丢，来来，酒娘，好，汤可以打一下。好了，尝一下啊。还是你的好吃。知道为什么？知道原因出在哪里吧？原因是你当时勾了一点汤去打在粉里面。你汤多了，它的芡粉就没有办法吸附在这个猪腰上面，它泡起来猪腰就会老的。我来煮，你试一下要不要？不管身边遇到什么样的一个人，就要永远保持一个谦卑的状态。3-4年前，其实我是一个还蛮桀骜不驯的一个男孩，每天就会哦，我最了不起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后来慢慢的觉得不太友好，然后而且谦卑可以让自己进步更多，也会让对方会更想去帮助你成长。好，试一下。有没有更嫩一点？有，真的好吃。
地瓜粉稀疏的那边，它就可以保持里面的嫩度。你这个那个当时又弄太稀了嘛，当时在汤里面筷子晃动太快，地瓜粉它就没办法稀疏了。其实没什么技术啊。对。我觉得更广阔的人可能是你把内心最真实的一面表露出来，再去跟他们交往交流。你用真心去对待他，你会得到很好的一个回报的。不错不错，我感觉这份画的比我画的还更美。食物不是终点，而是桥梁。老杨的第一道菜通向自己的回忆，他的第二道菜应该前往当下。今天做的是一个和田鸡的鸡腿肉的鸡肉卷，鸡蛋黄跟当地的米酒去腌制了一个鸡蛋，然后再拿鸡蛋去腌制鸡腿肉。和田鸡的食材特点对我个人而言是鸡皮跟鸡油部分是最厉害也是最香的，鸡味很重。这和田鸡熬出来的鸡油，这个就精彩了，很好，这个嫩度非常好。我们敲了敲下手，精彩了。这个酱汁是什么？下面的这个酱汁是拿和田鸡的鸡骨架熬的一个鸡高汤，然后浓缩了一个最最最浓厚的一个鸡的风味。嗯，对。然后旁边是做了一个法餐的一个沙巴雍的一个酱汁，是拿葱油跟鸡油去打的一个酱汁。不错不错，不是很老的老杨，这身手不凡。凌晨五点，月牙泉村的骆驼客老刘就摸黑给骆驼套鞍子。每次出门前，老伴儿都要为他灌上一壶自制饮料——江水，一种自然发酵的古老饮品。啊，骆驼。烧了个锅，喝了个第三声，不可爱，似乎也要流眼里恋恋。这就是我们拉骆驼，也不是个好颜色。八月，宁沙山月牙泉景区的游客持续暴增，骑骆驼上山是很多游客来宁沙山的打卡项目。从一大早起，一只只驼队轮流上山，驼铃声声，如置身千年前的丝路古道。上世纪八十年代，敦煌旅游刚刚兴起，月牙泉村民就发现，在景区拉骆驼比种地强几十倍。后来家家都养驼，户户有驼夫。月牙泉村的旅游骆驼总数已达3000多峰，成了全国著名的骆驼村。盛夏，敦煌沙漠的最高地表温度达60多摄氏度，连骆驼都受不了。驼夫们发现，敦煌人世代相传的解暑法宝江水足以秒杀任何饮料，不但解渴还能降温，一口江水下肚，连血液都会凉下来。
弄一点吧，这个、揉一点就完了，揉的揉的就是揉的，嗯，所以用这个揉一点。老刘家门外的篱笆墙上缠满了一种藤蔓植物，当地人称扯子蔓。它的果实很像豆荚，敦煌人叫羊奶角角。一掐破，羊奶角角就会流出浓浓的奶汁，又香又甜。青菜吃多了好。将洗好的芹菜切成长段，包菜切成两半，和羊奶角角一起放进瓦坛里。最后倒入一点老姜水做发酵引子。剩下的就交给看不见的时间与微生物。芹菜、包菜是西北各地制作姜水必备的发酵材料。敦煌人把富含乳酸菌的羊奶角角放进去，既加速了发酵进程，又增添了味觉层次，让敦煌姜水获得一种不同寻常的酸香。炎炎夏日，只需两天，一坛姜水就发酵好了。一勺热油呛葱花，为姜水提色生香，让姜水多了几分油香，减弱一些酸烈。敦煌人最爱把它和面条搭配。姜水既可当饮料，又能做面食和炖菜的配汤。看似面汤，却比面汤清澈；看似饮料，却比饮料醇厚。还是很会酸哦，就是的。嗯，姜水和干面确实绝配。一碗下肚，顿觉五脏六腑被凉风拂过，一种带有面香的酸爽在舌尖久久回味。寻常百姓为一日三餐奔波劳顿，也因一日三餐而知足安逸。在他们心里，能和家人一起吃的就是最好的美食。敦煌姜水面好吃的。敦煌壁画上出现的食物大多是以贡品的方式出现，而且以饼居多。专家从敦煌藏经洞文献中统计出60多种饼，可谓花样繁多，饼出不穷。古代敦煌竟然把面条也称为饼，叫索饼。如今遍布敦煌城乡的各种饼仍带着千年的味觉记忆。见过多，见过多，算吃多是吧？辣子少啊，辣子少一点啊。敦煌文书记载的很多饼虽然名称消失了，但吃法依然流传。比如称之为冷瓤的面饼，其实就是现在的酿皮。虽然全国各地都叫酿皮，但敦煌人还是固执地坚持古代读音瓤皮。敦煌瓤皮啊，就是老传统瓤皮的工艺，还是按以前的手洗的一种方式。不断的搓洗，将面团中的淀粉和麸质分离，剩下的蛋白胶体就是面筋。取出面筋后的面浆，
沉淀七八个小时，将分离出的黄水倒掉，就可以涮酿皮了。就是我们北方的老样式的，那都是已经干了20多年了。把剩下的姜汁倒入平底容器，反复涮匀。所以敦煌当地把做酿皮叫涮酿皮。敦煌酿皮追求的是薄如蝉翼，筋如粉丝，不加时间，也不能太厚，要的就是晶莹的锈色，滑溜的口感。面筋切块，酿皮切条，孔隙密布的面筋弹力十足，透明如玉的酿皮细腻爽滑，加一勺十多种调料熬制的醋卤，一勺生猛的芥末蒜汁，一勺销魂的油泼辣子，正宗的敦煌酿皮闪亮登场了。敦煌酿皮好吃的得，煎饼活跃在全国乃至世界的餐桌。敦煌煎饼款式多样，其中一种叫香豆死面饼子。香豆宋朝传入中国，这种来自异域的奇香是敦煌面食中必不可少的香料。追求颜值和营养的敦煌厨师还分别在面糊中加入胡萝卜、紫甘蓝、菠菜等蔬菜汁，做成五彩煎饼。新鲜的青椒或干辣椒爆香，倒入搅好的面糊，熬熬，就熬出敦煌世代流传下来的面辣子。山东煎饼的伴侣是大葱蘸酱，但敦煌煎饼的最佳搭档是这火辣辣的面辣子。面香、辣香和着香豆，留在口腔的是一次香艳的记忆。敦煌四面饼子好吃的得。在藏经洞文献刘长卿的《九赋》中，一句银当乱点野驼酥让人遥想无限。看来沙漠之舟骆驼也曾是人们餐桌上的一道美味。肥大厚实，肉质细密紧致，富含胶原蛋白。先除皮毛，清洗干净，用凉水浸泡三天。金鱼腌驼掌一起入锅，为的是能提味增鲜。然后开始文火慢煨，连续七八个小时的慢炖，坚硬的驼掌慢慢被降服，变得香绵软烂。蹄黄是它最活跃的组织，也是最美味的部分，质地丰腴，口感细腻。大厨们独出心裁，发明了一道雪山驼掌。为了营造祁连雪山背景，将鸡蛋清打成泡沫蒸熟，堆成连绵起伏的形状，驼掌与雪山浑然一体，美食与美景皆可入味。每到中秋，敦煌乡村家家小院里的小土窑就派上了用场。男人充当火头军，将葡萄藤、红柳根等硬柴塞入土窑，那土窑烧得滚烫，柴火的热力向四壁传导，等待面坯的到来。为了做出地道的敦煌月饼，段亚勤专门从城里赶到乡下。
用老面酵做引子发面，密密麻麻蜂巢一样的孔隙是一盘好发面的标志。为了提香和起酥，将花椒水和清油兑入面中。对敦煌人来说，调味品不仅用来炒菜炖肉，还常常加入饼和馒头中。藏经洞文书中有关做饼的配料中多次提到花椒、草豉和野茴香等调味品。最后了，黄颜色都出来了。不能弄，不能弄，二十六去加火就行，放差不多就行了哦。您就把这边上，这边都有发火，我先放放。这个，足有二十寸的大饼，给爱美的巧妇们留下了创作空间。哎，这个怎么样？怎么还好吃？压上敦煌壁画上的三兔图案、宝相花纹样，或者随意捏出花草之形，他们精心装扮着硕大的月饼，赋予中秋节最美好的寓意。能过什么？你感动了？这地米好吃不好吃？一碗。那人还在弄东西吗？对孩子们来说，带馅儿的月饼才有诱惑。不过这馅儿有些特别。中秋时节正是沙枣的成熟期，这种沙漠戈壁边缘特有的耐旱树种，挂满了酸甜微涩的小果实，沙枣。手搓或碾压出沙枣果肉，用筛子过滤掉枣核，上锅蒸熟，去除沙枣的涩味，激发出果肉的甜香，然后调制成酸甜的沙枣面馅。香不香？香，大声说啊！香。当大火渐渐熄灭，热力已完全穿透土窑四壁，这是放入月饼的最好时机。关紧灶门，再用进水的麻袋片秘密地封住灶口，简陋的土窑变成了一个四面八方导热的大型微波炉。小院里很快弥散出浓厚的面香。十几分钟后，由泥土和柴草烘焙的月饼新鲜出炉，外皮酥脆，内里蓬松，麦香四溢。尤其是沙枣馅的小月饼，有着辨识度极高的酸甜，绝对是月饼家族中的独有风味。正值中秋，小安也想去乡下看爷爷，他是宾馆的面点师，今天他要完成500个泡儿油糕的制作。尽管机械粉碎非常便捷，但经验老道的厨师都知道，慢捻最能留住干品的香气。用擀杖将核桃仁、玫瑰、芝麻、花生慢慢碾碎做馅儿，避免了机器的高温对香味的影响。必须用炼制好的猪油和面，这是泡儿油糕的独门秘籍。猪油入锅，加入开水，慢慢化开。
煮沸后开始烫面包馅。我的手术法子就正确了，揉光之后啊，它有一个很光滑的一个感觉，感觉就是什么，那个丝绸摸上一样，是之类的。油膏入锅，迅速捧起轻纱一般洁白的气泡，气泡逐渐增多，直至让油膏穿上晶莹剔透的纱衣。这款由唐代宫廷宴席上的剑锋绡演变而来的油膏，敦煌人叫泡儿油膏。且不说这如花似玉的颜值，单是扑鼻的甜香，就让舌尖蠢蠢欲动。吹弹可破的纱衣，油脂渗透的外皮，香糯甘甜的馅儿，各种层次的口感交相呼应，在口腔中甜蜜聚会。擀好的面饼上刷上清油，香豆、胡麻、姜黄、玫瑰层层铺就，缤纷登场，然后一并卷起上蒸锅。这道五颜六色的卷卷有一个喜庆的名字，红福卷卷。蒸熟切片时，红福卷卷掀开了五彩的盖子。谁看了爷爷拿了些好吃的，听着我搁家做好的，你看一下啥好吃的。你看好吃的东西，哎，啥东西啥子好吃的，走。尝一个牛肉口，牛肉口。小安的爷爷今年97岁了，胃口还很好，最爱吃孙子亲手做的面点。哎，这个还行啊。我说这个花椒多少年成？100年。与爷爷的相见一如既往，但和妈妈却阴阳两隔。他遵照敦煌的守孝风俗，蓄发留须。走了走了，哎哎，再见，哎。食物的千姿百味，犹如生活的苦辣酸甜，悲欢离合。8月15的夜晚，一轮圆月升上天空，照亮了农家小院。敦煌人祖辈相传的拜月仪式素朴而神圣。男女老少将内心的祝愿交付明月，祈祷尘世如月宫般美好。天上人间斗转星移，唯爱与美食让尘世温暖，让人欲罢不能。
把这些羊赶到这里来真是不容易啊。我看你像狗一样的长得啊，很有肌肉感的呀。皮毛的颜色有差异。牧羊的大哥，羊大哥。牧羊的大哥贵姓啊？大哥，试着抓一只过来给大家再近一点观察。爬山真的搞得很厉害，一下子就上去了。你看它的羊蹄呢，都是三角形的，三个角呢，它就让它固定了。爬这些东西对他们来讲，这是小菜一碟。没办法做啊！啊，抓到了！哇，厉害厉害厉害！不好意思，你被抓了。哇，他很厉害，他不走，你看。它其实是装的，一有机会它就走。这个毛长得还蛮有趣的，这个毛都很短很薄，啊，对，这个脚的前面也像黑的，像烧焦的感觉。它的脊背上呢是有一条黑色，腹部是白色，在这眼睛旁边呢有两条是白色。而且它的腿啊好像比一般的羊要短。它能爬树吗？可以，你就挨着树，它停个两只脚，然后爬上就去树叶了。哇哇，从来没看过羊有这么多肌肉的。哇，他这么喜欢吃这个树叶啊。来，啊，就是这种的龙眼树树叶他也是很爱吃。吃了这个，吃了这个。他为什么这么喜欢吃这个树叶啊？你看它的成分也是碳氢氧，也是碳水化合物来的。羊它的有特殊的消化酶，但是呢它在消化草的过程中呢把它转化为糖分，同时呢就会有另外的一个副产品，就是膻味。山羊呢就特别膻，反正山上野草它什么野草都吃，山上最好的一种就是断肠草吧，干羊这个草最好的。它的特殊的地形主要是火山，它有一个缺点，土地太过贫瘠，它的牧草不丰富，羊呢为了吃这个草它要千辛万苦，所以呢它运动量特别足，它的肌凝蛋白肌红蛋白就非常丰富，而肌凝蛋白呢就是肉质肉味好的原因，同时因为它经常运动，所以呢夏岭羊呢又有一个特点，肌肉比较紧致。这个就是我们本地的，毕竟夏岭羊的本地的这样子。哦，这个是外地的羊，对，外地的山羊。对，我们在做比较的时候闻了一下，这是一股奶香味，就像吃奶的婴儿你抱起来那种味道。那这个稍微大多了。对，它几乎没有肥肉，里面全都看得到是瘦肉啊，肌肉。我们的夏岭羊呢，它的腿就短一点了。夏岭羊的本地的这样子。你做家里汤，我做红烧汤、白汤都可以了。煮完以后，这肉留在汤里面，其实时间长了，你去吃的时候真的很干，就有点像猪肉干、牛肉干一样的干。满身的味道好浓啊，香料太多，药材味过重，吃不到这个羊到底它的味道。你每次煮的都是这样煮吗？乡下的都是这样子，没有其他煮法。没有其他煮法。那我今天那个老酒还少换了，要不然我们当地人老酒又加的特别的浓那样子。我喝一口可以吗？直接干了。直接干。超甜，有点像药酒。我们当地人就是爱吃这一口。你为什么喜欢放这么多香料呢？
我们老一辈人说草油多加一点进去，羊肉吃起来就会更滋补那样子。他们不是为了好吃，就第一是补。一个肉呢，或者一个菜呢，它好吃，这已经是它最大的功能了。但是当地呢还会想要它什么呢？还要补，啊，还要壮阳，还要养元，要滋阴。那哪是一个肉它能够达到的啊？所以他就把各种药材也放进来，实际上把这些药材放进来，他也完成不了这个任务。你要有病的话，还是得找医生，不要找厨师。对，罗源的这个下领羊要走出去，就要多吃多少彩的表现形式，来把它表现出来，才能够体现它的价值。谭师傅今天做的是绞丝腐乳生菜包，将羊腿肉切成比小拇指指甲盖还小的颗粒，务必使得纤维尽断，这是最直接的物理攻击。快速烹熟，拿捏住嫩度。韩师傅这道菜实际上是三道粤菜的结合，小炒黄，粤菜里的锅气范本，多种食材猛火爆炒，吃的是一个气焰嚣张。广式羊腩煲的重要配料腐乳，是为了这道菜里最醇厚的调味来源。这是三菜包的配料，加了一点点的脆脆的米粉。顺德生菜包吃的是脆米、小颗粒食材和生菜的三种不同层次的跳跃感，它成为了这道菜的形式架构。于是乎，同一菜系里的三味经典，意想不到的邂逅在路口，熟口熟面，却意想不到。羊肉呢，还没想到它可以是这么嫩。我们猪肉这么一炒，我都担心了。不要说是羊肉哦，是我见过的最小的羊肉。那小中呢，可以看到它的光辉之处。Peter 州的胜负手就是 Chermola 店，由孜然、香菜籽、辣椒、大蒜、香菜、藏红花和柠檬汁集合而成，是来自北非的经典腌料和蘸料。抹上 Chermola 酱汁的羊排，就像披上了一件圣衣，亮丽定型，送进烤箱。45分钟，7分熟。你别看烤箱现在冷静地工作着，皮特周在旁边一刻不离，他的心比下领羊的肉质还要紧。羊脊在90度的油温中慢慢烹熟，比水煮更能锁住原始甜醇滋味。羊肚菌在黄油中煎香，鲜美动人。羊脊、羊肚菌、羊肉，可以说是三羊开泰。最后淋上浓缩8个小时的高汤红酒酱汁，简直像一座雕梁画栋的历史建筑。很多羊排的话，多多少少会带点肥肉，这一个完全没有。但是它的脂肪呢，在肉里面很均匀的分布，所以呢，它的味道非常浓郁，一点膻味都没有，成功，一定成功。我很喜欢做家常菜，今天我就是沿用闽南最家常的那种闽南的妈妈味道。这块是羊腩，羊腩其实肥瘦相间嘛，它的口感会刚刚好，老少都能吃。小时候7、8岁的时候，就经常在灶台边看着奶奶呀、妈妈做饭这样。到了秋天之后嘛，大家会很喜欢吃那个麻油羊肉嘛。
生姜麻油是闽南人的随身暖气机，你可能听过的姜母鸭、麻油鸡面线都是这味型。有了这一味，冬天是不用穿秋裤的。加点高粱枣，全身暖暖的；加点大红枣，回味甜甜的。对，因为这边也是有靠海嘛，所以我就想说今天做一道山和海相结合的一道料理吧，薄薄的。非常的过瘾，尤其是这个皮很有一点点嚼劲。羊肉的鲜味是独立的，鱼汤的鲜味是独立的，鱼肉的鲜味是独立的，这个完全符合烹饪科学啊。你好，你好。我们有一道菜，尝一下。免费的，免费的，可以吗？尝一下，尝一下，羊肉蘸菜包，很好吃。不难吃吧？我想哪里？是那边的吧？哦，那吧。我从新疆来的。好吃不好吃？好吃，好吃啊！觉得怎么样？很香，比较爽口吧，不会很腻。Billy 呀，我说出来就好像是英文 Billy。你是这样做，我每羊肉都是煲汤的，熬汤的吃很补，不像羊肉。谢谢。不要谢。好了也。非常不错。我怎么感觉你在演戏啊？嗯。好，干！漂亮，好吃，好吃，非常好吃，好吃。如果给你打分，你打多少？100分的，起码100分。打分就打100分的。我就是怕你咬不动啊！哇，不得了！不能说50分，就是今天他都是咬好了。羊肉最好吃，谢谢。他意思说我刚做的菜，要不要帮我试一下？羊肉不错，肉呢？满分100分，你打好100分，我知道了。你也可以给我300分。嗯，啊，可以300分，可以。120分了。哇，好吃吗？非常好。帅气老板帮我吃一份，非常香，非常棒，非常的 very good。很好很好，你们要不要茶？要要喝茶，谢谢。挺开心的，印象最深的就是这个小朋友。嗯，吃起来是口感是怎么样？鲜嫩。我儿子喜欢，女儿不吃。没事没事啊，没事，闻得很。尝一下这个肉，是什么肉？羊肉。好不好吃？很好吃。什么味道？有点鲜。多少分适合？100分。100分。那它有什么缺点？跑得有点快。你用什么肉做的？羊肉做的。羊肉，你用夏令羊。为什么能煮得这么好吃呢？你说呢？手艺好，有才华。我认为导演不要再给了，这个菜太冷了。你们好，笑不好？我姓周，我叫 Peter 周，我也是杭州百悦的总经理。我姓周，对，我也是杭州百悦的总经理。我从苏州来的，我是做西餐的。对，我姓周。你姓什么？我姓裴。你呢？裴轩。裴小姐，裴小姐，好。我们用当地的夏令营煮了一道美食，试一下。看看裴小姐喜欢吃肉，一口就吃下去了。真的咬不动。你要吃一下羊肉。我不喜欢吃羊肉。不吃羊肉也不吃肉。不吃羊肉也不吃肉。你喜欢吃羊肉吗？喜欢喜欢。啊，喜欢的，我试一下好不好？但是你们拍的时候不要把我拍的太难看哦。
我可以说实话吗？说实话。这个羊肉真的说实在话哈。哪里的？我是哪里的？不是，我的羊肉是哪里的？这个羊是夏林羊。可能是做你们外面的那个口味，我们福建人有点不太适合。然后像你这个挺像是什么山东啊、东北那个。腹肌好像没看到，只是肚子早就看到了。对对对对，说的非常有道理。每人一个，试一下好不好？这是我煮的。来，大爷，你试一下这个羊肉。都有苗的，都有苗的。吃西瓜。不要了。妈给你，妈给你。好吃吗？不好吃呀，不会吃。没有煮熟是吧？你试一下味道吧。我们就这个生的。试一下这个。我吃了这个羊肉。我煮的。是你煮看看你能吃完吗？这个肉。够了够了。啊？不吃这个。这个菜如果100块钱，你愿意买吗？买来干嘛？十五块钱差不多。15块钱你会买吗？不买。没有问题，因为我要一直探索，你知道吗？没有失败就没有成功。第二天，美味解锁之旅仍在继续。三位主厨把自己扔进原产地的深处，看看本地的生活气息能不能给自己下一次创作调和出新味道。大吉大哥，我想问一下，这里这个夏林羊你没听过啊？当地有个夏林羊，你知道吗？你们猪的不知道羊，我没有去买卖的。那你们这里哪一个店啊，煮羊肉是最好吃的？那边，那边，那边。哪个店？那店那个。嗯。哪一家店？那厨师叫什么名字？齐辉。那羊肉还是他店吃在那边。那你吃过吗？我没吃过。哎，老板娘，那个齐辉煮羊肉的在哪里啊？齐辉去买菜了，你哪里来了？我们是在做一个美食节目，哦，想找他，他就在这里煮羊肉。在这里煮了。啊，你吃过吗？吃过了。是因为他真的是羊好，还是因为这个齐辉大师傅煮了好呢？东西也有好，他过户也好嘛。他是你老公？嗯。真的，我猜对了，从你眼睛里看得出来。齐辉回来了啊！齐辉，哎呀，陈师傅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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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你哪里？我也是做厨师的啊，然后在国外学西厨的，来到这里来，就是学习一下。那个老乡说你煮了羊肉煮得很好。哎，这龙源一带大部分都是我煮的。我们这边同样是搞汤。我能试一下吗？谁吃？有没有放过什么中药在里面？里面中药十来种，各种四个就是。我能吃一块吗？啊，可以吃。因为我们这边的螺蛳粉靠牌，一定要吃这个，荤食很重。哇，真好喝！有没有其他做法？爆炒了。这个地方风土和其他不一样，换酒壶离不开一道羊肉。人一年半酒都是我来的。那做个婚宴多少钱？一桌差不多赚100多，也不多啊，五六十桌赚1000块钱。5、60桌那就大了，一年是200多场。200多场，一百两百多场，每2天要做一次，没有2天做一次，前两天每一集1年400场，那你收入还不错啊，比上班好吧？这个县里面有几个像你这样子？没有，都是我一个，就你一个，其他人都没有1、2场，人家会找过来。那你很厉害，这个把这个他也是垄断了这个行业啊。吃点羊肉哟。我这么多菜啊。谢谢谢谢。是你追他还是他追你？我追他的。你追他的？你老公的人品很好，有没有缺点？缺点也有。他在外面也很好，帮别人做事很好。回家不好？在家里不好。在家里不好。不好。在家里不足啊，在家里不够，不够，真的，他都不做家务，不做家务，反正在家庭他做不够。
要他赚钱，要在家里待的时间长，要在家里煮菜，要跟你排练的时间够长。你说有这样优秀的男人吗？都没时间在家里做。对呀、啊，没空的。你这么大，你是不是每天都很忙？每天、啊。因为你知道吗？你说一年做200多场婚宴，有的整夜都没睡。有啊。有安排呀、啊，很累、啊。一天睡几个小时？4-5个小时是够的，没办法。哎，太累了，做大多赚钱，累得半死。对、啊，所以说我儿子跟我讲，他说他死都不会做厨师的。哎，所以，肯定都嫌累。但是我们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被人家认可了，这是最大的开心。坐，干你好，很荣幸认识你、啊。干你就好。好这是你的家、啊、这是我的家。哇，他叫做外卖的，标准做外卖的、啊、他这个都是做外卖到人家去做婚姻的，盘子都有，然后车子开着他上车搬家、啊、搬上去仓库7-8个、啊、桌这个有200多张，跟我店里一块看玩一下看、啊、刚才要找的人就是他吧？那这么巧的呢？哇，里面真的豪华、啊、几层啊？4层？这农村的房子。哇，这上面还是你的吗？都是。然后你说在壁里还算是不好的这里还可以。他说还可以，这像宫殿一样的哈。这个上面几个羊也是你的吧？都羊是我的。哇，我去看看这个羊 啊！你是不是唯一家在依山而建的家？啊，那你还说不好？啊？房子不大。不大房子，依山而建。这个是我们的比利羊吗？比利羊。他在自己的家里做了这么一个雕塑啊！我做厨师做了20多年了，羊研究我了，这一生都感谢这羊啊，赚了不少的钱。说实在的，我看到的有些厨师也很多啊，但是像齐辉，手活又好，口活好，但是还会唱戏，这是我从来没有看到过的。叫我断云山长空断经。我都要问你一个问题，我觉得很奇怪，今天这个人是安排好的吗？这个人是我在调研阶段就发现当地有一个厨师，这是我安排好的。OK， 那我出去问的那个老乡呢？你觉得呢？我觉得好像不是安排好的。你觉得老乡会听导演的吗？那做得很像啊！啊，怎么这么像的呢？连我都骗过头了啊！本来他就是真实的嘛，什么像不像？真实的老乡，真实的情感。 Peter 周决定从真实出发，把羊肉从神坛拉下，回归美味的本身，让食物会更趋近于一种真实。我想这个比利羊可能煮汤比较适合，所以我不煮其他的，煮个羊肉汤试一下。我是苏州人，我小时候每年到冬天的时候会吃很多羊肉，在外面玩了以后还会冲到羊肉店去吃完羊肉汤，他的羊肉汤就跟今天我煮的差不多的白汤，味道很好。这碗汤里炖的不止对故乡苏州藏书羊肉的回忆，也是与当地人热爱的羊汤进行了对话。针对下里羊肉质紧实、越煮越硬的特性，羊肉在锅中一熟即捞出。将骨与肉分食处理，骨头继续煲汤，
吃时再将羊肉汆汤后放入。家常中暗藏着的不寻常正是在这一步。哇，这大肥肉熬出的这个汤，好吃好吃。昨天用了很多香料，今天没有用很多香料，今天我要体现它自己的味道。 Peter 呢是用了西餐的烹饪理论，尽量的把这一个肉的味道对锁住它，对返璞归真。哦，有碎的是吧？这是磨的。埃米里奥首先要选到和家乡最接近的大米品种。哎，很好。还有些食材不能缺席。你好，你有猪心吗？啊。You have 猪心吗？猪心啊。猪心，这个吗？没有，都是吗？都是啊。哟 ，finally I find the 都是 ，finally。I'm gonna check this. Huh? Wow, very fresh. Huh? You see, so good. 很好。Thank you, Malawan. Thank you so much. Finally, fine. 并非厨师出身，但埃米里奥靠这口大锅，在同乡伙伴间有了一呼百应的号召力。平底锅直径一米，灶头的火力环形分布，兔肉、鸡肉、内脏率先登场，依次排列。作为欧洲最早的水稻产区，瓦伦西亚的传统大锅饭是稻田物产和家禽家畜的结合。后来这种烹饪方式传到海边，当地人把肉类替换成鱼货，才有了更多人了解的海鲜饭。小火慢煎，食材渐入佳境。轮到灵魂香料出场了。藏红花来自西亚，自古就是给食物染色调味的高手。香料与稻米联手，串起了抓饭的演进之路。抓饭并不单指用手进食的方式，而是泛指与肉类一起烹煮的米饭。它诞生于西亚，伴随阿拉伯人战争与贸易的脚步，转头向东，影响了盛产稻米的印度。在印度，抓饭有了更多的艳遇。销魂的香料，拥抱蓬松的米饭，只有酸奶的清甜才能让人片刻醒神。香料、肉食与米饭的组合，同源异流，有千姿百态。抓饭向西，来到欧洲最南端，盛大的舞台交给平底大锅。公元八世纪，稻米传入西班牙。埃米里奥的家乡有伊比利亚半岛最大的湖泊，水稻在这里扎下了根。
米陷入肉和油脂的沼泽。浅水位慢煮，汤汁逐渐收干，米粒集体发出欢叫。稻米的前世今生在大锅里娓娓道来。外表膨胀，略带焦香，米心仍然坚挺。这种有些夹生的状态，正是南欧人执拗的口感。人们总能在食物中找到认同，而水稻的每一次抽穗开花、灌浆结实，也无一例外映射在我们的三餐中。北回归线以南地区，水稻一年可以成熟三次。对稻米的食欲，这里的人们有自己独特的方式。回春亚在镇上有间小铺子，售卖一种耗时费力的米制品，儿女都在外地上学，丈夫跑运输，店里全靠她一个人。小镇的生活节奏围绕三天一次的集市，制作米粉却要提前两天开始。炎热的天气不利于食物保存，但在这里是制造风味的引擎。鲜米，耐热耐旱的稻米亚种，由于直链淀粉含量高，口感稍硬，但广西人能让它变得香温玉软。在广西，有人群聚落处就有米粉，由于水阔山高，每个县份都有自己的地缘性坚持，粉质、汤底、浇头和配菜形态各异，无法尽数。可以说，人们把所有的奇思妙想都托付在一碗米粉里。南宁青铜饭，黑粉头，粉叶炖饭，淮南米饭，卤肉饭，两手螺蛳粉。如果米粉有天堂，也许就是广西的样子。轻微发酵带来的酸香已经嵌入粉团，凌晨四点灶火燃起，今天逢集，韦春亚要做足准备。烫熟的表面，淀粉已经糊化，为鲜米粉提供粘合力。持续捶打，质地变得粘稠，再用水不断稀释揉搅，直到像奶油般细腻。
天一放亮，一切就绪。集市逐渐热闹，米粉店也准备开张。哦，木马场地内的木马场会多得多吗？小镇人的习惯，赶集总要吃碗粉。当然，也有像韦大爷这样，为了吃一碗炸粉，带孙女先逛市场。好了，等喽。浇头菜码由食客自行采购烹饪，猪肉和新鲜内脏是首选。共享厨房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配方。生炸米粉是现吃现炸的意思。只需烫煮三分钟，浮到水面就捞起，口感拿捏得刚好。哇，看看蒙古女性吗？掉出来。哦，对了，再跟了。生炸粉轻微发酵，易于消化，可以提振夏季里倦怠的肠胃。软嫩顺滑的粉，加上澄亮的汤底，嗦一窝，沁出细细的汗。所谓酸爽，大抵就是如此。哎呀！这得溜吧，没溜。乐就乐一点，那乐也要吃。七月底，水底松软的泥土重新插上秧苗。一万年之前，这种禾本植物被发现，历经采集、驯化、改良，成为人类的食物。小小禾苗爆发出惊人的能量。今天，全球大约一半的人口以水稻为主粮。大洋彼岸，稻族的另一个成员有着截然不同的命运。布兰特是一位社区警察，每年九月他都要休假，回归一个印第安人的身份。召唤他的是生长在这片湖区里的一种谷物。祖母是欧吉布威族长老，出发前布兰特接受了他的祝福。明尼苏达州湖泊众多，布兰特十一岁就会驾驭独木舟。
沼生菇，水稻的禾本科远亲，长在湖泊和沼泽中。对于没有农耕传统的欧吉布威人，菇是唯一的谷物。Are you ready?菇的种子一旦成熟就容易掉落，采收需要足够的经验和技巧。没有掉入船舱的颗粒，来年继续生发。采收将持续一个月。在中国，菇以另一种方式存在。吴大爷视线贴近水面寻找，植物的茎部刚刚绽出白色的一线，表明恰好成熟，可以收割。浙西南的高山盆地昼夜温差大，这种高达2米的水生植物与欧吉布威人采收的菇是同一个物种。造物的偶然，菇草被黑粉菌侵染，不再抽穗结籽，反而茎部逐渐膨大，它的肉质茎成为今天我们普遍食用的蔬菜茭白。以最快的速度从水田到厨房，除去茭白略带纤维感的外皮，只留嫩心。以刻刀精雕细琢，埋入大量冰块，最大限度保留脆嫩清甜。蘸汁之外，不再需要烹饪。腌制一周的茭白，酸味婉约，肉质已经腐软。拆出蟹腿肉，茭白与蟹肉在形色质地上丝丝入扣，难分彼此。红酸汤的加入，激发出挑的鲜。茭白心以稻穗的形态暗示着它的禾本科基因。公元前，菇就是中国人的粮食作物。到了宋元时期，菇米渐少，茭白兴盛。如今人们只知茭白的鲜美，而淡忘了它曾经作为谷物的遥远身世。辛苦耕种的农家此刻占得先天之力。水煮的茭白质地酥软中有轻微的韧性，像慢炖的雪梨。朴素的一餐给丰收画上句号。
地球另一端，收获还没有结束。刚采收的谷米含水量是一般谷物的两倍，需要及时处理。这种特殊的采集和加工方式在欧吉布威人中世代相传，他们将谷米视为生命的种子。17世纪，来到新大陆的法国人也发现了谷米的鲜美，他们把这种野米当成异域风味带回欧洲。在美食之都里昂，谷米与鹌鹑携手，土豆和鹅肝碾成泥，粘合谷米粒，填入鹌鹑的腹腔。新鲜香草的陪伴下，猪皮包裹烤制。增添风味的同时，锁住水分。极致肥鱼的组合，还好有秋天的梅果酱。野米鹌鹑是一道经久不衰的里昂乡土料理。回到祖母的厨房，新鲜的谷米带着水草的清香，常用来拌黄油或者与鸭肉、鹿肉搭配。身材修长的籽粒简单油炸，就能获得蓬松干爽的米花。在点缀上多汁的蓝莓，清亮的枫糖，松脆香甜，口感层次丰富。欧吉布威人相信，能够长出食物的水域是他们的栖身之所。祖母感激湖水和土地的恩赐，明年这个时候，谷米也会守信地再次与他们相会。这个就是龙门嘛，你这么一打开，那么鱼都可以跑出来了。不会，它是上下两个门。来，大家要第一啊。端下来。马上有感觉的，你这个线还没换下去。哎呀，来了！乖的，尾的也来了，你也来了，这条的，哇！快拍我，快拍我，我也一条。真的也不错。它的天然颜色是黄的，但是白天太阳照下去的时候呢，它变成白色了，它才可以有尾抓。那么到了晚上呢，它就不需要尾抓了，它就变成黄色了。我们正常都是晚上起啊，晚上钓起来可是非常红的。这一个呢是半野生的哈，它还是比较修长的。这个长得大肚子，体型像 seven 一样。但是最好辨认的呢，还是这个鱼鳍啊。觅食也好，它要躲避天敌也好，它其实靠这一个的游。所以呢，野生的话呢，它这个会长一点。半野生没有野生的那么长。
但是它又比在鱼排养的呢还会更长一些啊，所以我们辨认的话呢，把它往里面再勾一下，能够遮住眼睛的，这就是野生的。这个第一呢是空间问题，第二呢，它其实最大的奥妙就是时间的问题。陈黄鱼的黄鱼在时间和空间上和一般养殖户拉开了距离，别人养两年就能出手的大黄鱼，他非要捂着多进行一年的野化训练。就是那个渔船是吧？对，泊水船，就是运鱼的。哇，今天拍到这个场景太壮观了。这个你也就每年这个季节和明年的三月份能看到这种场景，你平常你看不到的。看门开好了嘛，它这个靠过去鱼就往里倒了。开始喽，开盘鱼往里面好了。陈黄鱼每年都要用活水船把在网箱养殖了两年的大黄鱼转运去观景洋海域。这片咸淡水交汇处有着丰富的浮游生物作为天然饵料，但与此同时，在面积堪比足球场大、深插入海床的围网里，大黄鱼还要面对潮涨潮落带来的急流。让它感受到自然的潮涨潮落，它才能够回到它的那种天性去。原来呢，在深海的网箱里面呢，运动的少，所以你看啊，每一条起来呢，肚子都很大的，厚啊，很厚啊。之后呢，它来到这一个几乎野生的状态，就变成修长了。那是因为它运动，运动之后呢，它整个肉质就改变。那么它到时呢，从口感也好，到味道也好，都会得到提升。这种高风险、高成本的养殖方式，让很多同行在一开始就望而却步。不要说传统渔民认为我是神经病，我家里人都认为我是神经病，没必要。他意思说市场只能卖到这个价，市场卖50，我们能养到49就行了，不行，按70块养，多留一年，时间拉到什么距离，怎么吃，给他们定好。陈黄鱼呢，养鱼是另外一条思路，它不追求效率，追求品质，它就探索了一条高质量、高成本的发展道路。当然了，它一斤卖到要100多块钱，很难进入老百姓的餐桌。它最起码呢，它可以满足高品质生活人们的要求，这也是一个很大的功过。我们这九糟菜鱼，这个是我在本地蒸的啊，清蒸。这个肉好像紧实一点，还是跟做法有关。你看，看这个鱼跟这个鱼比起来，这个鱼就很细腻。这个呢，肉质粗糙，这个做法的风味好像醋酸，会令到油会肉会比较收味。当地的呢，可能就很喜欢什么都加点醋，对，风味特别。我妈妈做菜也是这样的，对，当地人的一种做法，他一种口味偏好，它是根深蒂固的。但是为什么别的地方来的话呢，他就不喜欢呢？像这三道菜，它全部违反烹饪科学。本来这些鱼呢都足够新鲜，不需要去腥，你用酒用醋都是可以达到去腥的效果，但是同时呢就给这个鲜味带来破坏作用。产地只是懂生产，烹饪还要靠大师们。
玩味粤菜是 Seven 在菜品设计中最爱干的事儿。今天的对象是顺德老菜拆鱼羹。会用河鱼再加上这个黄鱼的搭配。我的普通话听得懂哈。把河鱼和海鱼勾兑在一起， Seven 开始了今天的汉语之旅。哇，还好。先把刚刚蒸的鱼拆骨。大头鳙鱼，脸大腮帮大，取的就是鱼脸肉，够贪。健美黄鱼，一身腱子肉，腹背两种口感，够嫩。鱼腩这块呢，就是它最肥美的地方，也是最滑的地方。那鱼背的部分好像蒜瓣一样，一片片的。鱼味都是非常浓的，就放刚刚拆的鱼头，因为黄鱼呢比较细嫩，我们就最后再放。不能久煮。好，好，飞哥，趁热吃。出来好久没有吃到这么地道的粤菜味道。用鸡汤，更多的氨基酸，一下子鲜味呢就上来了。就用鱼子酱，它是三种不同的氨基酸，所以放在一起的话呢，它会有一种叠加的效应。但是这一种做法呢，很大胆，牺牲了大黄鱼的卖相，但是呢好吃。蒸头蒸头，海边的人喜欢怎么做鱼，越简单越好。但这道蒸鱼在专业厨师的手里就不那么简单。先来一点点盐，然后给它入点味。小杨用一双筷子垫在底下，因为水蒸气呢是从下往上，然后又在从上又往下这么对流的。盘子下面呢有空间呢，水蒸气才可以自由的流动。青椒与葱增香，清蒸鱼可以兼具原始食材的鲜甜与极具层次感的调味。这道菜里暗暗藏着孙小杨的职业生涯。他出生于一个河南的餐饮之家，在四川学艺，在上海成名。从青椒到葱油，兼清蒸与麻辣，吃了这道菜也许就相当于认识了这个人。小杨，飞哥好。飞哥品尝一下。你这个蒸鱼功夫真的是到家，嫩滑的口感把它表现出来。别看它是很简单，但是大道至简啊，这么做已经完美了。再改进的话，就是最好不要钱就最好了。来自广东的梁永璇选用了广东人喜欢的葱姜砂锅居的办法，以及潮汕人做鱼时候爱用的普宁豆酱。作为高端餐饮的厨师，黄鱼改刀时已见功夫，一人一块正好夹取的大小。生粉、味精、胡椒抓匀，厚薄部位悉数入味。再开始。鱼的话，我想的是更好的保留了食物的那本身的味道，配料至少要多一层。如果太少的话，鱼肉碰到那锅底的话就糊了。十块去骨嫩肉，鱼头一马当先，肥美的滑水居中刚好铺满一锅，到时客官各取所需。灵魂就是这个调料。普宁豆酱分块装点，以粒为单位镶嵌，口口都是厨师想要你尝到的味道。开盖香气漫溢之时，
不用再重新搅拌，速速起筷，直取美味最佳状态。尤其精彩的是用了这一个潮汕的普宁豆酱，它是非常鲜的这个东西，来补充养殖的大黄鱼鲜味跟甜味的不足，根据这一个食材的特点，在烹饪上呢给它加分，非常棒啊。哎，为什么梁老师不说话，就光替别人表扬？他害羞跟我差不多你好老姜阿姨你好呀。你好你好。我们是电视台的，做那个菜想给你品尝一下。什么菜呀？大黄鱼呀。大黄鱼，我们这边有大黄鱼呀。直接面对相亲父老。是的是的，不过是第一次。老板你好呀，我们做了一个大黄鱼想给你品鉴一下，吃一吃尝一尝。不是有点时间了，看你胃气一下。啊，觉得这个菜能打几分呢？行吧，五十分。比我老婆煮的好吃多了。我这边人吃的没有你这边的那么辣，好不好？辣，就是有一点鲜。有一点鲜。有一点鲜。就是太咸了吗？不是，味道有一点鲜嘛。您哪里人啊？贵州的。有一点腥。哎，对，有一点鲜。这个口味很好。啊，好门味，还是蛮幸运的。哎，哇，这家牛排店很好吃，昨晚来吃了，我给老板吃一个。老板娘，我昨晚来你这里吃了你的牛排汤，今天试一下我做的一个鱼汤，好不好？如果你打个分，打多少分呢？100分啊。大哥，我们来送温暖。黄瓜鱼也可以的。还有特色，很好啊！你看，我都这个鸡都吃完了，吃我家的橘子吧，当地赤壁的特产。赤壁在附近吗？对啊，大概7公里左右吧。啊？我怎么感觉赤壁在北方呢？哦，这我家自己种的，不用客气，非常好吃。哇，看着吃。大哥方不方便你先吃吃看？应该是我们大黄鱼吧。还不错，挺好吃的，挺好吃的。但是那这个皮是什么鱼啊？火龙果。啊，不是，黑色的是那种黑鱼子，真鲜的。如果打个分啊，给他打了100分。大哥，就我们是做一档节目，送个鱼给你吃，你应该试一下。千万别错过，机会难得。嗨，你好。干嘛？只是做节目，并不是做什么。大叔你好，你好。不要打，不要打。继续，小朋友。90%，他是不会接受的，很正常。你试一下。哦，可以呀。你要给点建议啊，英。阿雷，你在哪的？你哪里的？我是吧，梅州，我们是邻居啊。尝一下，好像你没有放醋。啊，咸鲜的，吃不惯那个味。这味道吃不来，肯定不好吃。来了，麦子们。比我们这边出来上上面是料黄豆做的那个普宁豆酱，不好吃。鱼至少要放醋，说要放醋，它为什么要放醋？啊，它不是因菜做饭，而是按照我们的这个味道的偏好来做饭。我们尝美食的时候啊，一定要有一种心态，就是去接受你没接触过的，甚至是接触一些你自己有可能不太喜欢的，你要去欣赏它的不一样。我们在尝试用新的角度、新的方式，给他们一个新的选择而已。但也是一种挑战，继续努力。
大海是宁德人的生活日常，是生计来源，同时也是各种习惯的根源。要动摇这个根本，难上加难。但小伙子们的目标是拥抱差异，是碰撞灵感。新的一天，乘风破浪去吧。你好啊。哎，你好，你好。啊，过年。你好，你好，我是 Seven， 你可以叫我阿七。我是在这个公司里面给他们养鱼打工的。你带我看看吧。啊，好的，好的。好，往这边走。好。那你每天都这样子巡逻是吧？有，每一天都有看。晚上住在这里吗？对。是不是早上很早起来呀？5:30左右。因为零零碎碎的东西一天要检查一下吧，这些碗箱哪里有没有洞，病的鱼这个要清理掉啊。哇，这边你平时受得了啊哈，这个海风习惯掉。平时你们是什么时间会投饵料？一般都是下午4:00左右。我们是进那新鲜的饵料，活，哎呦，对对，活的小虾米了这一类的。那你不是养成本很高？哦，你看，哇，那我一定上来。哦，那呱呱叫了啊！对，白，你看白天都是白的。对。那平时都一个人的？对，在鱼排上有什么消遣呢？休息的时候手机拿去看电视吧，也没有其他什么消遣了。真正在鱼排上面干活了也没有这一块时间。那其实你们工作也不算很忙哈，但是呢工作环境工作条件是比较艰苦一点。对，只是很枯燥的。你在这鱼排多久了？我来这边有1年多了。哦，我以前自己也是养鱼，后面那个跟朋友搞了个矿嘛，就亏了，亏了100多万，钱有的是自己的，有的是朋友那边借的。我连亲戚连自己兄弟我都不会打电话，为什么？你现在了，你打一个电话人家就怕你以为向他借钱了。对的。所以我后面又选择了重新去打工，去包模板的轻工，还有帮工地做点工这一类，翻了7年。这个朋友他很有情义的，我欠了当时欠他20多万，他从来没催过我要债。像这份情我们都会记住，不会忘了这些。是啊，哎，两条狗都是你、哎、都是你养的？是啊，这只是招财，很调皮啊，熊猫靠谱。这条船的声音它一响它就跑来了，它会认的。着急了。哦，因为它就认这一条船它好像是它的船一样，小时候都是把它带上带下。我们就当成跟朋友一样的，有个伴也挺好的，开心很多。嗯，来吃饭，好，来吃饭，看看小石头，谢谢。大姐做菜很有水平啊。
做得很，做得很好啊。就随便做啊。随便做的，做得这么好的都是，真的。哇。老和现的生活状态，我也是很羡慕的。最起码他有一个真正的好朋友去帮助他度过这一个难关。熊猫也是一个亲人呢、啊，陪伴他出出入入，也陪伴着他老去。这应该是老何在这个鱼排里面的一个安慰吧。我是很羡慕的。